小红帽琪琪森林历险记》。星期六吃完了午餐，妈妈忧心地跟琪琪说：“琪琪，外婆生病了，你去看看外婆吧。”妈妈特别为琪琪挂上了哨子，还提醒琪琪：“外婆住在森林里，你在路上要小心哦，不要贪玩。要是遇到坏人，记得吹哨子求救哦。”琪琪往外婆家的路上遇到了大野狼。大野狼看见琪琪一个人走在路上，便问他要去哪里。琪琪，你要去哪里呀？琪琪说：“外婆生病了，我要去看外婆。”大野狼跟琪琪说：“叔叔家里有好多点心跟糖果，可以带去给外婆吃，跟我回家好不好啊？”遇到坏人，记得吹哨子求救哦。琪琪觉得很害怕，想起了妈妈的话，赶紧用力地吹响哨子。路旁爱心商店里的向老板听见了哨子声音，便跑了出来，正好看见大野狼伸出了尖尖的爪子，张开大大的嘴巴，准备一口吞下琪琪。我要吃掉你！坏野狼，你想干什么？快跑啊！谢谢向老板。以后啊，要是在路上有奇怪的陌生人骚扰你，还可以到我这儿，我会打110，请警察伯伯保护你哦。不死心的大野狼决定先到琪琪的外婆家，再等琪琪上门饱餐一顿。于是大野狼打电话给琪琪的外婆，骗外婆说他已经绑架了琪琪，要外婆付钱给他，不然的话就要吃掉琪琪。琪琪被我绑架了，你快去准备钱，不然我就把它吃掉。着急的外婆不管自己还在发烧，就急急忙忙地出门领钱去了。好，我马上去提钱，你不要伤害琪琪啊！大野狼趁着外婆出门的时候，穿上了外婆的睡衣，爬到床上，装成外婆的样子，等琪琪来看他。等着等着，却不小心地睡着了。琪琪到了外婆家，发现躺在床上呼呼大睡的是有着一张大耳朵、一双大眼睛、一张大嘴巴的大野狼，根本就不是外婆。小老板，请你帮帮我。琪琪担心外婆会不会被大野狼吃掉了，便回到爱心商店找向老板打110，请警察伯伯帮忙。外婆慌慌张张的到银行领了一大笔钱。我要提钱救琪琪啊！外婆，你不要紧张，这有可能是诈骗，我来打165。机警的银行行员小猪觉得外婆可能被骗了，马上打165反诈骗专线给警察伯伯。警察伯伯听外婆说琪琪被大野狼绑架了，赶紧告诉外婆，琪琪正安全地待在爱心商店里呢。外婆这才松了一大口气。最后警察伯伯跟着外婆一起回家，看到还在呼呼大睡的大野狼，便把大野狼抓起来，阻止了他的诡计，也顺利地帮琪琪找到外婆。给爸爸妈妈的话：当您牵着孩子的手上学时，有没有注意到路旁爱心商店的标示？为了保障孩子们的就学安全，我们结合了学校以及社区资源，建立了校园安心走廊。沿途的爱心商店可以提供紧急报案以及协助庇护的服务。请告诉您的孩子，遇到任何状况要找警察求救，也可以到爱心商店找大人帮忙。我是警政署署长陈国恩，让我们一起来保护每一位可爱纯真的孩子，并共同努力营造儿童生活安全空间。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。